9月15号的台视晚间新闻，我是吴凯文。莫兰蒂台风海陆警报已经解除，但是还有一个马勒卡台风紧追在后。今天深夜11点半将发布海警，明天发布陆上警报。而莫兰蒂造成了高雄港区灾情非常的惨重，有4艘渔船从前镇渔港漂流了4公里，就搁浅在西子湾，因为碰撞还造成了1名船工死亡，渔船船身受损，大量的油外漏就漂浮在海面上。从空中往下拍，高雄西子湾边卡了4艘远洋渔船，其中3艘挤在一起，另外1艘船身已经有一半泡在水中。这4艘渔船原本是停在前镇渔港，但14日下午因为承受不了莫兰蒂台风强劲风势，缆绳被吹断，渔船漂了4公里远，搁浅在西子湾边。渔船也因为碰撞，船身受损，出现漏油情况。再看一次空拍画面，这一大片目测约100平方米的黑色液体，全是渔船外漏的油。燃油手要先换。有他们的团其实已经在外面，担心漏油污染海洋，渔业署一大早就来勘灾。另外情况也很惨的，还有高雄港2号码头这。码头桥是起重机被撞毁，招祸的就是这一艘号称台湾造船史上最大的货轮，14万吨的风鸣轮，38条10公分粗的缆线全被强风吹断，货轮飘离码头，还撞上了港边4座起重机，2台全毁，2台半毁，初估损失10亿。那瞬间的侧风啊，不平衡力啊，就把那个最紧的先断，一条断就按照出去，好像骨牌啊，一个一个倒下来。风鸣轮可装载14000个标准货柜，体型比航空母舰还要大。原本预计12月交船，现在确定得延后。另外，高雄港区14日下午还发生了货柜被吹落事件，情况不断，但是航港局的简讯针对港区以及灯塔灾情、滞留旅客资讯通通没有，也 IP 灾害应变流于形式。记者高雄综合报道。